每年5月是北美地区的亚裔传统月。休斯顿地区一个周六早晨，偶尔飘着阵雨，凉风吹送的古乐亭，书法老师行云流水的挥毫，形态万千的盆栽景观，覆盖一层春雨后，仿佛世外桃源中的空山灵雨，顿时似乎让人摆脱了人间世俗，到了一个忘我境界。这是中华文化服务中心的一场文化活动，希望借着文化交流，拉近亚裔族群的距离。今天5月13号，文化中心盛大举办一个为了庆祝亚裔传统月的活动。我们为了宣扬我们的亚裔的文化，我们特别请了我们的江正元老师做一个书法的展览，他还带来了很精致的盆栽，对我们的来宾讲解这个艺术里面，在中国庭院艺术里面，盆栽是怎么样的一个属于这个家族性的或者庭园设计里面的一个重要的一环。另外，我们也找了一个叫做 Ebru 的 artist Shaheen 呢，他对这个叫做 water marbling， 也就是在用他们的语言是叫 Ebru。它是用色彩在水上面来制造图案，还有设计，那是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一个艺术的展览。绘画艺术在不同国度有着不同的呈现概念。书法国画以毛笔和水墨融合，挥洒出千变万化的情境，而伊斯兰回教地区使用真墨与水的巧妙结合，展现出另一番风情的彩绘艺术，确实也让人开了眼界。它这个艺术呢是从中亚过来的，然后有很多的色彩，他们会有一盆就是液体的东西在前面，然后它会加一些颜料在那个盆里面，然后它会用一根针啊或者是笔在里面，就是做一些设计。做完设计完了之后呢，它会放一张纸在那个盆里面，把那些设计全部都吸收进纸里面，然后拿起来晾干，然后就会是一幅非常非常颜色丰富多彩的一幅作品。对。所以特别在今天5月中呢，尤其是在母亲节的前夕，我们做了一个这么多样的有趣的活动。我们也希望我们整个亚裔的社区能够在每年的5月一起来庆祝我们的亚洲传统月。当天吸引了各族裔的民众前来观赏，让这一场多元文化交流充分传达了不同国家的艺术之美。